我们现在开始修十相观法。观想之前，先诵念皈依发心的偈颂：诸佛正法贤圣身，实至菩提我皈依。愿以所修施等善，为利有情愿成佛。接着我们开始来观修。首先观修空观。根据中观论的偈颂，诸法不自生，亦不从他生，不共不无因，是故知无生。我们来观察空观。首先我们看到我们自己这个念头，念念生灭的这个念头。我们看这个念，它是怎么升起的呢？首先观察自生有没有可能。那如果是自生的话，这个自只是前一念，有前一念引生后念。那如果是自生的话，那应该会有两个心同时存在，因为有生的话，就有个能生跟所生。那应该两个心同时存在。那甚至这个前念能够自生的话，那不止两个心，它应该能够不断的复制，应该有无量的心同时存在。但事实上我们只有一个心的作用。同时我们观想，如果说我们这个心不圆境界的话，它能不能够升起？如果我们心离开外在的色声香味触五尘，然后乃至于离开了这个第六意识的法尘，它是完全不能升起作用的。所以这个自生它是不合的。那接着我们观想他生，比如说我们刚才念阿弥陀佛的佛号，这个阿弥陀佛的佛号以这个佛号做他。那如果这个他生的话，那也是不行的。第一个理由，就着我们来说，佛号是他，但就着他自己来说，它是属于自。刚刚自生我们已经知道是不可以的，所以这第一个理由，他生第一个理由是不可以的。那接着我们观察这个他如果能够升起这个心的话，那这个是属于他的心，他的作用心。那与我们有什么关系呢？那是他的心，不是我的心。那事实上我们观察，这还是我们自己能够作用的心。接着我们观察这个他是个没有知觉的一个法，那个没有知觉的法怎么能够升起一个有知觉的心呢？所以这个第三个理由，它也是不行。那接着第四个理由，我们观察圣人遇见这个境界，这个他怎么就不会生心呢？因为圣人佛陀是无心的，他能够任运显现十法界的法，但是他没有一个生这个相貌，所以佛是无心的。所以他如果能够让这个心升起作用的话，佛陀也应该升起心，但是这个与事实不符合，所以他生是不行的。那接着我们观察共生。那共生我们刚才是观察一个有生性，或者自，或者他有升起的生性，或者升起的功能，这个都不行。那共生的话，我们可以从两个角度来观察。第一个呢，两个都有生性，都有升起这个明了心的这个作用。那如果两个都有生性的话，何必要等到和合才能够升起这个心呢？那如果说一定要非得和合才能够升起心的话，这样子的话应该有两个心，一个能生的，一个
一个能观的心，一个所观的境，应该会有两个心同时存在，但与事实不合，我们就有一个心的作用。那接着我们观察，如果这个心跟境两个都没有生性，都没有升起这个明了心的这个作用的话，那两个心合在一起，能不能够升起心呢？也是不行。就像一个沙子挤不出油，第二个沙子挤不出油，两个沙子在一起合摩擦也挤不出油。所以这个心，这个根跟尘如果都没有生性的话，那也不能够升起有生性的这个心。所以从这两方面的观察，共生也是不行的。那自生、他生、共生，有因缘生都不行。那无因缘生可不可以？事实上也不行。如果无因缘能够升起心的作用的话，那怎么虚空当中不会突然升起心的作用呢？这与事实不合。所以自生、他生、共生、无因缘生，要寻找这个心的生处，找不到。所以因此之故，这个心是无生的，它只有一个如幻的作用，但是并没有真实的升起处所，所以它是无生的。那心是无生，那这个境界是心所显现出来的一个影像，那因此境界也是无生的。那心是无生，境也是无生，那彼此这个境界又是这个心的影像，所以彼此是不二的，能观跟所观是不二的，全体空性。接着我们观察几假，虽然说能观所观真实心不可得，但是呢也不妨碍这个假名假相假用这个佛号粒粒分明的在我们的心中显现出来，这是假观。接着我们观察中观，双遮空有，双照空有。这个双遮空有，就是我们观察这个真如法性，不与万法为伴侣。不管空也好，假也好，都只是真如本性所显现的一个作用。寻业发现，随缘显现的一个作用，那它都不是这个真如。但是双照空有呢，就是说，虽然说它不是真如，但是呢，真如又入这空有二边当中，与空跟有又是同体的体用关系。因此之故呢，能观的心全体真如，所观的境也是全体真如。虽然说的时候有空假中三观的分别叙述，但事实上举一空观，一空一切空，就具足假跟中，乃至一假一切假，一中一切中。那举一即三，举三即一，彼此是无二无别的。那虽然无二无别，但是呢，这个彼此之间的作用又是粒粒分明的显现。空破一切障，假照一切法，中非一非一，当体绝代圆融。那么因此之故，我们以这个全体法性具足全体法性的这个心来关照具足全体法性的这个境，能观所观一如无二如。能念的心全体法性，所念的佛号全体法性一如无二如，彼此互相含摄。那我们以这样的这个智慧来照这个佛号的境界，然后念念皈依，念念弥陀。好，到此。